你是谁呀？你怎么在我家？你又是谁呀？这里是我家。这里明明是我家，我要报警！哎呦，嫂子，报什么警啊？这位可是我男朋友，岛城的首富，顾氏集团的继承人，顾延彻。行了，一天大惊小怪的，正好今天人都在，我有个重要的事情要说。妈，你就快和大家说说我的好消息吧。我们顾家呀，还是宛如有出息，给我找了个身价过亿的好女婿。是，还是我女儿有出息。以后啊，咱们顾家就指着我女儿喽。叔叔阿姨，你们太客气了。这么年轻就身价过亿，真是年少有为啊！不像我们家这个，到现在还窝这个小单位里，真是井底之蛙呀。爸，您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和启言结婚之前就在这里工作，您当时可不是这么说的，怎么现在就成了井底之蛙？好了好了，这件事就不要再提了。延彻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和我妹妹结婚呢？宛如啊，自尊心强，非要买了房子才肯和我结婚。开什么玩笑啊！我妹妹她哪有钱啊？现在还跟我爸妈在老宅住呢。哥，你这是瞧不起谁呢？今天我就和大家宣布个好消息，我买房了，280平，3居室，大平层，全款拿下。3居室？你哪来的这么多钱？3居室那得多少钱啊？延彻，是你帮我妹妹买的？不是我，你妹妹有本事。是爸妈把老宅给卖了，一共卖了520万，这钱啊全都给了我，所以我才买了这套房子。你说什么？你们把老宅给卖了？是啊，520万，你是不是也觉得卖挺高？你还真别说，咱家那老房子真挺值钱，人家买家一下子就把全款全都付清了。爸妈，卖老宅这么大的事，你为什么不和启言我们商量一下？商量个屁呀！那老房子是我们老两口一砖一瓦盖起来的，跟你这个外人商量得着吗？咱家那个老房子离你妹妹上班地方太远了，我们老两口啊就合计给你妹妹买个房子，这样她也就不那么辛苦。更何况现在这不还找了一个上市公司的大老板，这样不就门当户对了吗？叔叔阿姨啊，还是你们明智。当今社会这图我钱的女人太多了，这宛如有了自己的房子，就证明她呀不图我的钱。爸妈，你们把老宅给卖了，一分钱养老钱都没有留，所有的钱都给了您的女儿。那这样吧，以后养老的问题由您女儿来负责。嫂子，您这说的是什么话呀？这自古以来都说养儿防老，那按理来说，爸和妈也应该是你们来赡养啊。对，没错，我们老两口就得你们来养，我们就跟你们住。跟我们住，他们卖掉了唯一的老宅，断了所有人的后路，却让我们来养老。够了，爸妈说的对，你别再无理取闹了。你是聋吗？没听见吗？还说我无理取闹？你爸妈把老宅卖了，520万全给了你妹妹，这有什么不对吗？爸妈把钱都给了我，你们给他养老，很公平啊。公平？你觉得这公平吗？老婆，小妹她说的对，这自古以来都是儿子儿媳给爸妈养老，这不是理所应当的吗？有什么不公平的？姐，咱们家里有车贷、房贷要还，将来咱们还得要孩子。你爸妈把520万都给了你小妹，那以后我们拿什么给爸妈养老？你看看啊，多没有格局，这儿媳现在养老就跟我们提条件，这老了之后不得怎么虐待我们
们俩呢。嫂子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钱要是不分给你们，以后还不管爸妈的死活了？没关系，闺女。如果你哥和你嫂子都不养我，将来我和你妈就去你家。爸妈，没问题。妈，您摸着你的良心说话。我嫁到顾家这么多年，你哪次生病不是我照顾你？你这所谓的小棉袄，有来看过你一次吗？现在你们把老宅卖了，把所有的钱都给了您的女儿，反过来还让我们给你们养老，这说得过去吗？嫂子，怎么你这是没拿到钱，恼羞成怒了呀？依我看呢，你这些年表面上尽心尽力的照顾爸妈，都是装的吧？就是图他们二老的钱。要我说，今天这饭也吃不成了，有些人的醋坛子都打翻了。亲爱的，爸妈，咱们不走还等什么呢？爸妈，小妹儿，哎呀！我尽心尽力地照顾你们这么多年，你们反过来却这么对我。好，既然你们无情，就别怪我无义。爸妈，你们等一下。哥，你什么意思？不会是和我嫂子一样，也想要那笔钱吧？宛如，你嫂子她就是一个女人家，一点格局都没有，我怎么能跟她一样呢？你看，还是我儿子懂事儿。妈和你爸呀，这辈子没有什么大的愿望，就希望你们兄妹俩好好的。你妹妹马上就要嫁给有钱人了，妈就心满意足了。叔叔阿姨，你们放心吧，等宛如嫁给我以后，我保证让你们吃香的喝辣的。等我嫁入了豪门呐，咱们家可就今非昔比了。你们还不都得仰仗我？我告诉你，就你媳妇这样，赶紧回家给我收拾她。要不是你媳妇当初不要彩礼，还陪嫁了一个房子，我们老顾家能让她进门吗？对，妈爸，你们说的都对，她就是一个女人家，你们别跟她一般见识。我回去肯定好好收拾她。今天晚上就让爸妈在我那住了，让你老婆快把房间收拾出来。明天一早你就赶紧把爸妈接回来，听见没有？听到了。妈爸，你们慢走。沈之夏，看我回去怎么收拾你。沈之夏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我倒想问问你，你爸妈把老宅卖了，把所有的钱都给了你妹妹，还给她买了房子，这件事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这件事，他们也没提前和我说。这件事就别管了。我别管，520万呢，他们把所有的钱都给了你妹妹，你就一点都不在乎吗？我在乎什么？这钱就是咱爸妈的，就算是他们扔了，也跟咱们没有一点关系。跟我没有关系？难道你不是他儿子吗？我不是他儿媳吗？这涉及到养老的问题，跟我没有关系吗？宛如是我的亲妹妹，她一个人打拼这么多年，多不容易啊！爸妈给她买一套房子，是为了她在婆家有话语权，这不正常吗？她不容易，那咱们就容易吗？车贷、房贷，哪一个不需要钱？将来咱们还要养孩子，花销多大呀？咱们有稳定的工作，车贷、房贷也能还得起，将来有孩子，我能养。你别在这里无理取闹了。我无理取闹？你别忘了，这个房子的首付是我爸妈付的，房贷一直是我自己在还。我上个班连假都不敢请，这衣服穿了1年又1年，我省吃俭用，你们一家人凭什么来吸我的血？是我逼你爸妈付首付吗？是我逼你省吃俭用吗？这么多年，我对你不够好吗？顾夕颜，你的意思是说这些年我全是倒贴，我活该是吗？你别跟我说这些没有用的，给爸妈养老不是应该的吗？你不乐意也得给我受着。那我也告诉你，这
这钱给了谁？谁负责养老？这个房子是我的，我不允许你爸妈搬进来。明天我就把我爸妈接过来。爸妈，你们收拾完没有呀？我还要把这房间改成狗屋呢，一会儿装修队的人马上就要到了，你们快点呀！你要改成狗屋啊？闺女，你不是说好了吗？给妈留一个房间吗？妈，这哪有你住的地儿啊？一共就给我整3个房间，一个房间我和严彻住，还有一个我改成了电竞房，这个房间我还要留着给狗狗住呢。哎，你快点收拾啊！妈，我知道你想我，这没事儿的时候我还可以去我哥那看你嘛。快收拾吧。也是，我闺女马上就嫁入豪门了，我和你爸年纪也大了，也不好意思打扰你们。没事儿，老伴儿，前头那不有3间房，咱俩住一间，他们住一间，等到闺女想来的时候过来看咱，还有地方住。爸妈，我今天来不是来接你们，我是想告诉你们，知夏昨天告诉我那个房子是他的，他不允许你们搬过去住。你个混账东西，你就是给他滚！我告诉你，他既然嫁到咱们家，他的所有一切，包括那房子，都是咱们家的。我就不信了，我现在就把东西搬过去，他还能把我关在外面不成？是当儿媳妇的，不知道孝顺公婆。哥，这你还要他干什么？跟他离婚！对，你回去就告诉沈之夏，他要是不给我们养老，你就跟他离婚。你想想，当初他嫁到咱们家，连彩礼他都没要，这回只要你跟他说跟他离婚，他保准把我们请回去。对呀，爸，他那么爱我，我要是跟他说离婚，他指定害怕死了。我现在就回去跟他说，我不管你同不同意，我爸妈必须搬过来住。就算是他们真的有错，你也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无家可归，留宿街头吧？是，他们是你的父母，你有责任有义务去照顾他们，而且我从来都没有说过要赶他们出去啊。那你的意思是说他们可以搬进来是吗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可以去尽孝，但是你不要用我们的钱去尽你的孝心。这套房子是我的，我不允许也不同意他们搬进来。你什么意思？说来说去你还是不同意他们搬进来住。他们养我不容易，现在他们老了，我给他们养老不是天经地义的吗？天经地义。好啊，你这么想孝顺，那你就去给他们租房子，用你自己的钱承担他们的房租费和生活费。你是我老婆，那是我亲爸妈，你跟我一起孝顺他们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如果你还坚决不同意的话，那咱们就离婚。离婚？行啊，这个房子归我，存款和车一人1半。这样呢，你就可以大张旗鼓的、名正言顺的去孝顺你的爸妈了，用你自己的钱，无论你是买房也好，为他们租房也好，都随便了。沈之夏，你是不是太过分了？你让我夹在中间，我多为难呐！这件事情没得商量。你要是不养我爸妈，这事要是被亲戚知道了，我们顾家的脸面还往哪儿放啊？你看，妈给我打电话了，你让我怎么交代啊？妈，儿子，沈之夏把房间收拾好了吗？你告诉他，多准备点我和你爸爱吃的饭菜。明天呢，我们等着他接我们回去养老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都已经准备完了。他把亲情、脸面、道德，所有想到的都拿来当武器，试图击溃我刚刚建立起来的防线。可这一次，我是不会退让的。你也听到了，他们明天就要搬过来，钱的事咱们以后再提。你先让他们搬进来，行不行？不行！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在想什么，想进这个门，没门儿。沈之夏，那你要我怎么做，你才能让他们搬进来呀？你这个问题不应该问我啊，你应该去问你的父母，去问你那个好妹妹，是他们亲手把你推到
左右为难的地步。在他们享受天伦之乐的时候，他们从来没有想过你的处境。你看一下，还有10几个小时，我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马上出去给你父母租房子；第二，我们离婚。你想想，当初她嫁到咱们家，连彩礼她都没要，这回只要你跟她说跟她离婚，她保准把我们请回去。你就是在虚张声势，你根本就不敢跟我离婚。我现在就去给我爸妈收拾东西，明天我就让他们搬进来。妈，我告诉你，你这儿媳妇，她要是不给你养老，你就让我哥和她离婚。对，说的有道理。哥，你是来接爸妈的吧？那个，他不同意你们搬过去，而且还要跟我划分财产。你没拿离婚威胁他吗？我说了，我还放了狠话，我说他要是不同意让你们搬进去，我就跟他离婚。说得好，我们当父母的让儿子养老，那是天经地义。他一个沈之夏说个什么东西，还敢跟人拦着？哥，你这么做就对了，就得让他知道谁才是这个家的一家之主。事不宜迟，走，咱们现在就搬过去。这个沈之夏把门锁还给换了，我看他是欠收拾了。怎么可能？给他10个胆子他也不敢啊。可能是之前这个门锁就不好使，他给换了，只不过是没告诉我。那怎么办？他又没在家，那我们怎么进去呀？哟，这人挺急呀，有事吗？老婆，咱昨天不都是说好了吗？今天爸妈搬过来住。对，你赶紧把门打开呀！以后啊，就你们给我们养老了。不好意思，你们走错门了。你女儿的新房可不在这儿，这个门开不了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赶紧把门给我打开！爸妈，我就说嘛，这儿媳妇呀，终究是个外人。幸好你们把那520万都给我了，不然要是给她，也都打水漂了。老婆，你就别闹了，快点把门打开吧。这要是让邻居看见，多丢人呐！顾喜安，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如果你带着你的家人执意还在我家门前闹，咱们的关系就到此为止。如果你带他们出去住，或许咱们这个家你还能保住。你看看，这就是你给我娶的好媳妇，这不是明摆着把我往外撵吗？你这个不孝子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废物？我今天哪儿也不去，我就赖在这儿了，我看你能把我怎么着？沈之夏，今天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还认我这老公公，就赶紧把门给我打开。当初你们卖老宅的时候，说我是外人，现在需要养老了，又想起我来了。我告诉你们，我不认。我告诉你们，今天的这扇门，你们休想进。叔叔阿姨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在外面呢？小新呢？你来的正好，你快给阿姨评评理。我们老两口想搬过来和儿子一起住，这个儿媳妇连门都不让我们进，这也太不孝顺了。就是这个白眼狼，你嫁到我们顾家这么多年，我们一家人待你不薄吧？这一聊到给父母养老的事，你怎么就不同意了呢？你这良心被狗吃了呀！我没有良心，我的良心被狗吃了。妈，你不是说让大家评评理吗？好啊，那你们来给评评理。我这个公公婆婆把老宅卖了，一共卖了520万，1分钱都没有给自己养老，把所有的钱都给了他的女儿，买了房子。那你们想一想，这个老应该谁来养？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！这要换成是我也不给他养老。我明白了，你就是没有分到钱，恼羞成怒了吧？你呀，就是贪图我们顾家的钱。沈之夏，你能不能别这样？你非要把事情弄得这么难堪吗？我不能，我不是圣母，我不想别人把我卖了，我还在为别人数钱。我告诉你，现在赶紧让他把门给我打开，
如果不打开，你就把门给我砸开！哥，他都已经把咱们家人的脸往地上踩了，你还这么纵容他吗？想什么呢？砸呀！沈之夏，我再最后问你一遍，这个门你是开还是不开？我要报警！岛城花园1号有人私闯民宅，严重影响了我的生活状态。他们不是我的家人，麻烦你们过来处理一下。沈之夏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就因为这件小事，你就要报警？你让我们顾家的脸面往哪儿放啊？我没疯，我清醒得很。顾启言，你现在带着你的家人离开，还能保留你们顾家的一点尊严，你自己选。爸妈，要不你们2个先去小妹家住吧。什么？去我家？我都说了，那个房间我是要改成狗屋的。不行。妈，要不我带你去酒店吧。你个窝囊废，有家回不去，住什么酒店？爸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能不能别在这丢人现眼了？爸妈，要我说呀，他就是报警打电话吓唬咱们呢，我就不信这门他还能一辈子不开了。要我说，咱们就在这跟他耗着，耗死他。叔叔阿姨，你们都一把年纪了，还玩道德绑架这套啊？都什么年代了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什么叫我道德绑架？把老房子卖了520万，1分钱都没给你儿子，还逼着自己的儿媳妇儿给自己养老，这不就是道德绑架吗？我们知夏姐可是咱小区出了名的孝顺，你们这算盘打的，我在2里地都听到了。你给我闭嘴！我们家的事儿轮得到你们从这管吗？我告诉你们，她嫁到我们家了，这个房子就是我们的，她给我们养老是天经地义。她要是不给我们养老，我就报警抓她。好啊，那咱们就走着瞧，看看警察来了到底把谁带走。你还跟我嘴硬是不是？我打死你！住手！是谁报的警？哎呀，警察同志啊，你们来的正好，你快给我评评理！我这黑心肝的儿媳妇，她不给我们养老。你们这是怎么回事？警察同志，这房子是我的，他们是属于私闯民宅，这是我的房产证。即使你们是一家人，也不能扰乱公共秩序。按照规定，我们也要把你们带回去。沈之夏，你真是太过分了！你难道真的就一点情面都不留给我们吗？你真是太过分了！你真的一点情面都不留给我们吗？从你爸妈把老宅卖掉，所有的钱都给了你妹妹，还逼着我给他们养老，咱们就什么情面都别讲了。爸妈，要不咱们就先走吧，这传出去多丢人啊！我还要嫁入豪门呢，这要是被薄家知道了，该怎么看我呀？对，我一定还要嫁入豪门呢，这不能耽误他。走。这场战争我虽然赢了，但顾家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摆脱顾家。你这个窝囊废，自己的媳妇儿都管不住。妈，你别给我叫妈，你媳妇把你爸和我关在外面，我这脸都丢尽了。气死我！哎，我这心脏啊！哎呀，你这忤逆不孝啊你！还不是因为你们把老宅卖了，把钱全都给了我妹妹。你还敢这么跟我说话？还不是因为你窝囊，闹到现在这个局面。行了，都别吵了，赶紧找个酒店，先把爸妈安顿好呀。爸妈，那我先送你们去酒店吧。不用了，你把钱转给我，我带他们去。你把钱转给我，我带他们去。我给你们转了500，一间大床房应该够了。什么？你让我和你爸住那么小的床？不行，我和你爸年纪大了，
住那个床不舒服，我要总统套房。哥，这总统套房500块钱可不够。小妹，要不咱俩 AA 吧？哥，你是穷疯了吧？这点钱也要在我这拿呀？没有，爸妈不是给你520万了吗？你怎么会没有钱呢？我买房子、装修这些都不需要花钱的吗？再说了，你一个当儿子的，给父母花钱，给他们养老，这不是理所当然的吗？还跟我要钱，你要不要脸？你是不是被那个毒妇洗脑了？来洗你妹妹的血。好，那我再给你转1000。爸妈，等以后我嫁入豪门了呀，每个月我都给你们转1000块的生活费，到时候可别说我没给你们养老。还是我闺女孝顺呢，爸妈没白疼你。走。哎，对了，你尽快去酒店接我们，别让我们在那遭罪。这怎么回事？怎么我成了那个无家可归的人？沈之夏，你把门给我打开！你怎么心这么狠，把我爸妈全锁在外面？你干什么？别在外面丢人现眼，进来。有什么事儿就在这说吧。沈之夏，你报什么警啊？你知道让我爸妈多丢人吗？给我爸气的心脏到现在还疼，都是因为你搅得我们这个家鸡犬不宁。第一，我报警是因为他们在公共场合寻衅滋事，我在保护我的合法权益。第二，丢了你父母的脸，那是因为他来我家里闹。第三，你的父亲心脏疼，是他没有管理好自己的情绪。第四，搅得天翻地覆的，是因为那520万的养老金不翼而飞。如果现在你是来我家里兴师问罪的，大可不必，立马给我滚出去。我怎么办？你让我怎么办？他们现在就住在酒店，一天就要1500，你知道我哪有存款啊？我的钱根本维持不了多久了。我管宛如要钱，他说那钱全都用去装修了，他根本不顾虑我的感受。520万，买房、装修，被你妹妹全用了。那你跟我说这些有什么意思呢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和宛如都是你爸妈的亲生孩子，无论怎么分配、怎么养老，那都是你们的事儿，跟我无关。老婆，咱还像原来一样，把钱都放在一起，一起把爸妈这个问题克服过去，好不好？不可能，我给你的2个选择还是不变。如果你撑不下去了，自己解决问题。难道你就要眼睁睁的看着我被逼死吗？咱们2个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就这么狠心？好，我不逼你，那你就选择第2个选择。什么？你要离婚？离婚？你为什么要跟我离婚？你凭什么跟我离婚？离了婚，对你、对我、对你的父母，都是最好的解决方式。离婚怎么能是最好的解决方式呢？老婆，你还有没有别的办法？离了婚，你就可以把你父母接到身边，用你的工资去供养他们。离了婚，你就不用左右为难，不用夹在我们中间。难道这对你来说不是最好的解决方法吗？这对我来说也是一种解脱方式。我不用再忍受你父母的冷嘲热讽，也不用再看着自己的家里被搅得乌烟瘴气。顾启言，你觉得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那咱们2个的共同财产呢？总不能都给你一个人吧？这个房子是我的婚前财产，车子在你的名下，按照市场价卖掉，1人1半，存款50万，我们每人25万，你有意见吗？好啊，沈之夏，原来你早就算计好了要跟我离婚，你真行啊！随便你怎么想，如果我不算计，我最后的一点价值也要被你全家榨干了。顾启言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家对你来说是避风港，但对我而言，它就是牢笼。现在，请你滚出去！这什么破酒店，还1500块钱，这破床给我睡的腰酸背痛的。
你现在就给我换房！哎呀妈，急什么？等我哥来了，到时候让他给咱们换一个更大、更舒服的房间。哎，儿子，这沈之夏是不是同意接我们回去养老了？没有，他死活不同意接你们回去，而且又跟我提出来要离婚。爸妈，小妹，咱们是不是真的做错了？我的傻儿子，咱们有什么错？他做儿媳妇儿给咱们养老，那是天经地义。他要跟你离婚，吓唬你的。对，怕离婚的是他，不是咱们，那就是吓唬你呢。她一个女人离了婚就是二婚了，谁还能要她？哥，他不是想离婚吗？那你就和他离，带他去民政局。等到时候他演不下去了，就让他跪下，求着咱妈回去。你们真是太过分了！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们还想着要怎么拿捏沈之夏？难道你们就不好好反思一下自己吗？反思？该反思的是我们吗？你这个不孝子，当爹妈的现在还在酒店里住着呢，你还让我们反思？我看反思的应该是你这个不孝子。哥，你就听我们的吧，准没错。咱们才是一家人，我们还能害你不成？到时候呀，他要是还坚持和你离婚，你就跟他争那个房子。他都嫁给你了，那这房子也理应有你一半啊。说不准他就不和你离婚了呢。对对对，还是我大闺女说的对。行，那我试试。妈，万一之夏真跟我离婚了，可怎么办啊？你怕什么？你个窝囊废！咱们都是一家人，我还能害你呀？哥，你就信我的，等你签字那一瞬间，他保准后悔，到时候他就一定会向爸妈道歉。对，没错，他到时候啊就会哭着跑过来求我们，给我们养老。哎，你看这不来了吗？离婚协议我已经拟好了，看一下，如果没什么问题，把字签了。沈之夏，你是真不要脸呐！这么多年在我们家，你吃我儿子，你喝我儿子，你还不孝顺公婆，现在居然和我儿子分财产！你离开我儿子，你就是个二婚的，谁还敢要你呀？你还跟我儿子离婚？沈之夏，你别装了，这戏你要是实在演不下去的话，你跪下和我爸妈道个歉，说不准呢，我们还能原谅你。行了，你们别说了。哥，你冲我们喊什么？我们不也是为了你好吗？为了他好。如果你们一家真的是为了他好，我们至于走到今天这一步吗？至于我离了婚以后是不是二婚，过得好不好，跟你们都没有关系。至于你们二老，还是好好的想想自己以后吧，能不能吃饱饭，有没有能睡觉的地方。装，你就接着装，我倒是看看你还能装到什么时候。这个协议签字行，但是得你先签。签呀，怎么不签？我看你呀，就是不敢和我哥离婚，离了我哥，就你什么都不是。你们可别忘了，这离婚是我提出来的，这字我有什么不敢签的？那又怎么样？你跟我儿子离婚，不就是想吓唬他吗？无非就是不想赡养我们。我告诉你，就像你这样不守孝道的儿媳妇，我们顾家还不稀罕呢。顾喜言，你看到了没有？这就是你的家人，我可不想我的一生都生活在这种无休止争吵的日子里。你装模作样给谁看呢？我就不信了，今天我就让我哥和你离婚。哥，签字。想什么呢？签呀！你还在犹豫什么？快点签呢！签完以后，我还要回去上班呢。之夏，我跟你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想让我签字吗？顾喜言，我今天来不是谈感情的，是来和你离婚的。你现在说这些，
还有什么意义？马上签了。你居然真想跟我儿子离婚？你这个没有良心的白眼狼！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你就为了不养我们，就跟我儿离婚，你还配当人吗你？离婚可以呀，但那房子必须让我哥一半。想离婚可以呀，但那房子必须得有我哥一半。对，你想要和我儿子离婚，这房子必须得给他一半，要不然想离婚你做梦。哦，你们在这儿等着我呢，我明白了，你们是想拿房子要挟我，让我给你们养老。我看是你们在做梦。别把话说的那么难听，这房子本来就我儿子一半。有没有他的一半，他心里是最清楚的。这房子可是我的婚前财产，和你们家有什么关系？怎么没有关系？既然你嫁给了我哥，那你的就是我哥的，我哥的就是我们的。对，你的就是我们的，连你都是我儿子的，你还有什么可争辩的？真是可笑，你们真是把做人的底线做到了极致。这么多年，他顾启言的工资全都交到了你的手上，家里吃的穿的用的所有的花销都是我拿的，你现在还跟我争辩这些？行了，我不想和你废话。顾启言，这字你到底签还是不签？之夏，难道你对这个家真的没有一丝留恋了吗？没有。你到底签还是不签？沈之夏，你一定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吗？非要弄得鱼死网破吗？我不想做得这么绝，更不想鱼死网破。这都是你家人逼的，都是他们逼的。这离婚协议你到底签不签？好，想离婚是吧？行啊，你必须把这房子给我儿子一半，否则你休想。没错，就算你要到法院起诉离婚，我也会让我哥拖着你，一直拖着你，直到你把这房子分给我哥一半。好，既然你们不仁，那就别怪我不义。你们所说的每一句话我都已经录下来了，我给过你们体面的机会，可是你们呢，选择了不体面。你们卖房赠女，却逼迫我这个儿媳赡养你们，还有你连自己的父母都无法妥善安置，还来抢我的房子，这是你一个男人该有的担当吗？沈之夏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他们可是我亲爹亲妈，你不赡养也就算了，还要把事情弄得这么大。你不用跟我说一些有的没的，我就问你今天这字你到底签不签？如果你不签，咱们就法院见。顾启言，咱们法院见。妈，可千万不能让他把那录音交到法院呀，这万一要是被我老公知道了，我还怎么嫁入豪门呢？对，房子都买了，绝不能让那沈之夏把你的婚事给搅了。儿子，现在就跟他离婚，赶紧去追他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你妹妹的婚事比什么都重要，赶紧去追。爸妈，你们还真想让我们两个离婚呢？你知道，我要是真跟他离婚，我可就什么都没有了。哥，难道你要因为一个贱人毁掉我的婚姻吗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！今天这个婚，你离也得离，不离也得离。你不能因为你自己这点破事儿影响婉如的一辈子啊！你今天必须和他离婚！这个没出息的东西，那天下女人也都是，你可以再找啊！妈，你们也太自私了吧！婉如的一辈子是一辈子，我的一辈子呢？我的一辈子都被你们给毁了！你怎么和你妈说话呢？你连我们的话都不听了，你到底去还是不去？哎呀，之夏，我同意离婚。这房子又破又旧的，一股霉味儿，这是人住的吗？这不就是地下室吗？儿子，你就忍心让你爸妈住这个破房子？哥，你看这房子，这墙皮都掉了，这还怎么住人呢？你怎么就不能给爸妈开个酒店呢？
这住酒店太贵了，一天就得1500，我实在是没钱了。你没钱，那就租一个2居室的呀，就这一个小房间，你们3个人怎么住啊？就这一个小房间，一个月就要6000多，你让我租个2居室，那不得1万多呀？我哪有那么多钱啊？租什么2居室啊？那你妹妹偶尔还得过来看我呢，要租啊就租大3居的。你妈说的没错，你妹妹马上就要嫁入豪门的人了，偶尔回来看我们，总得有地方住吧？就住大3居。爸妈，我求求你们了，你们不要再逼我了，我真的没有钱了。怎么就给爸妈租个房子就是逼你了？你身为儿子，给爸妈养老不是理所应当的吗？爸妈，你们睡床，我睡地上，就这间了，你们还住不住？行了行了，赶紧去买饭吧，我都要累死了。这住的地方你让爸妈将就就算了，还给爸妈吃这么破的菜，这有营养吗？你个没用的东西，连自己媳妇都管不明白，离个婚啥都没捞着，让我们住这么破的房子，还给我们吃那破东西，这他妈是人吃的吗？你说咱们老两口造的什么孽呀？生了这么个窝囊废，连自己的媳妇都管不住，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够了！要不是当初你们把老宅卖了，把钱全给了宛如，又逼着我和知夏离婚，你们会有今天这样吗？现在你们嫌弃我了，如果你们当初对知夏好一点，把钱分给我们1半，你们会有今天这个局面吗？这个小兔崽子，你再给我说一遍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窝囊废？我不活了，我不活了！妈，你别再闹了。你妈说的对，还把责任推到我们身上。哥，你自己没本事，管不住媳妇儿，还把锅甩到爸妈身上啊？我不想和你们吵了。站住！你干嘛去？我去公司加班，我宁可去公司加班，也不愿意在这个家多待1秒。你个小兔崽子，一晚上你死哪儿去了？你不知道我还没吃早饭呢吗？赶紧的，把这些营养品给我报了。这2天叫沈之夏给我气的头疼。多少钱？我转给你。3万块钱，现在给我转。对了，给我转2万。这2天因为你家这点破事儿给我气的，心情不好。我买了条渔具，出去钓钓鱼，散散心。爸妈，你们也知道，我1个月就那点工资，咱们家还要基本生活开销，还要租房子，你们能不能省着点花呀？你个不孝子，我养你这么大容易吗？怎么花那点钱你舍不得了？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要不赶紧把钱给我转过来，我就去你单位闹去。我让你单位的同事都看看，我辛苦养大的儿子是如何对待他父母的。爸，我给你转过去了。都说养儿防老，养儿防老，我看呐，我这个儿子啊，算是白养了。妈，你们要是再继续这样，我真的快养不起你们了。你这个废物不去上班，哎，真有闲心给他躺着呢。赶紧给我转3万块钱，我上回那渔具坏了，我得换一条。我的营养品也吃没了，你快点的，现在给我买点去。离婚之后分到的那些钱，现在花的都差不多了。要是再继续这样下去，我快养不起他们了。宛如，你看能不能帮哥分担一点？我家里还有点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宛如，宛如，你等一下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你追上来干什么？不会是管我要钱吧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没有。宛如，我现在跟咱爸妈一起住，每个月的开销太大了，我压力太大了，你能不能跟哥分担一点？哥，真不是我不给你呀，你看我这买房子、装修，哪个不需要钱呀？
再说了，就我们那个小区，光是物业费1个月都得好几千呢，我这连工资都不够花的。那你不是马上就要嫁入豪门了吗？你老公不是有钱吗？你管他借，我以后肯定会还给你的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吸完我的血还不够，还得吸我老公的血，你要不要脸啊？你脑子有毛病吧？你吸完我的血，还要吸我老公的血，你怎么想的？我吸你的血，那不是你亲爸亲妈吗？你作为他们的女儿，你出点抚养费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什么就叫我应该的？你身为儿子，赡养咱们的父母，这不是你应该做的吗？咱们可是一家人，而且爸妈把钱全给了你，你凭什么没有责任？烦死了！你没钱和我有什么关系？你要是实在没钱，你可以去兼职啊，代驾外卖。你个大男人，什么你做不了？宛如，原来我从小疼到大的妹妹，骨子里却是这么一个冷血自私的人。之夏，我错了，是我识人不清。你干什么去了？营养品给我买了吗？啊，我忘了，我现在就去买。这一天干点啥行呢？之夏，启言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去给我妈买营养品。之夏，你最近过得还好吗？我挺好的，现在一个人，很安静。那就好。之夏，我家里有点急事，咱们改天再聊。顾启言，没有我照顾你爸妈，你的日子也不好过吧？你们都干了什么？14800、25600、38400，你们都买了什么？怎么花了我这么多钱？大呼小叫什么？我是你妈，花点钱怎么了？隔壁的阿姨给我介绍了一个金店，那款式可漂亮了，我给你妹妹买了点金首饰，怎么不行吗？我就办了个会员，就还你几万块钱，你跟我计较什么？再说你个大老爷们儿，我就花这点钱，你跟你计较啊？你疯疯癫癫的！哎，我让你买的营养品，你买了吗？我哪有钱啊？你看，我的钱都被你们花光了，我还哪有钱啊？你1个月1万多块钱，你都干啥花了？你是不是给沈家花了？你没有钱了？你要是没有钱了，我们养老指望谁呀？我为了给你们养老，每天拼命的去加班，可是你们眼里只有顾婉如，那我呢？我算什么？我为了给你们养老，每天拼命的加班，可是你们呢？你们眼里只有顾婉如，那我呢？我算什么？你大呼小叫什么？你现在翅膀硬了，敢教训你爸你妈了是不是？你这个不孝子，今天我打死你！老婆子，别激动，因为这个不孝子气坏了身子，不知道啊？我还就告诉你，今天的钱我们就花了，你能怎么的？爸妈，我太累了，家里边的生活费、医疗费、水电费，还有你们2个的养老金，我每天都要考虑。我求求你们了，你们替我考虑考虑吧，省着点花吧，我的压力真的是太大了。你个不孝子！哎呀，我的命咋这么苦啊！生了这么个儿子，爹妈花的钱就这么斤斤计较，我不活了，我不活了！哎，老婆子，妈，赶紧打电话呀！好。我的人生真是一个天大的笑话，丢了西瓜，捡了芝麻，不对，我连芝麻都没有捡到，只捡到了2块甩不掉的橡皮糖，把我的人生拖到了深不见底的地狱。大夫，我妈她怎么样了？初步诊断是突发性心肌梗塞，具体情况我们还需要进一步检查。您先看一下这个。
心脏彩超，24小时心电图，大夫，这些都需要做吗？对，这些都是必须要做的，你还是赶紧去交费吧，要不然会影响我们后续治疗的。怎么样？所有手续都办好了吗？大夫怎么说？手续没有办好，我没有钱了。什么？你没有钱？你没有钱可以去借啊，找同事去借。再不行，你找沈志夏。沈志夏这么在乎这个家，你妈现在生病了，他总不能看着不管吧？行，我现在就去想办法。有什么事赶紧说。志夏，我错了，我不应该不顾虑你的感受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你不是知道自己错了，你是没钱了吧？志夏，我妈住院了，可是我已经没钱了，你帮帮我。从人道主义上来讲，我表示同情，但是在法律上来讲，我没有这个义务为你们家支出这笔费用。那就算我借的，我给你打欠条，行不行？你妈住院的事情，顾婉如知不知道？她不知道。你妹妹拿走了520万，你为什么不去找她要钱？我从来没想过。这张卡里有1万块钱，看到以往的情分上，密码是我的生日。志夏，谢谢你，这笔钱我一定会还给你的。不用还了，顾启言，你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要为自己的行为和选择承担责任，永远不要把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。你出去了这么久，借到钱没有啊？借到了，但是不够。沈志夏只给了我这1万块钱，还是看在往日的情分上。1万块钱，1万就给我干什么？沈志夏他就是个白眼狼，看到你妈现在病成这样啊，他都见死不救。再说你就是个废物，借钱都借不来，干什么行？爸，我把车都卖了。再说了，沈志夏已经跟我离婚了，他没有义务再管咱们家的事儿了。他给了我1万块钱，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你们怎么不仔细想一想，该出这笔钱的人是谁？你们把520万全都给了顾婉如，难道该给我妈出钱治病的人不是他吗？你妹妹马上就要嫁入豪门了，我不允许你去拖累她。再说了，你是个当哥哥的，更是个当儿子的，你给我们养老，给你妈看病，难道不应该吗？那你让我怎么办？我现在没有钱，我也没有借来钱，你不让我妹妹掏钱，难道你想让我眼睁睁地看着我妈死在医院吗？你现在翅膀硬了，我告诉你，我不管，你现在就给我借钱去，借不来你也别回来了。你不让我去找我妹要钱，我偏去。顾婉如，你给我等着！你找死！来我家找我干什么？婉如，咱妈生病住院了，我没有钱了，你能不能给哥拿点钱？哥，这也不是我不帮你，你看我这刚买的车，我哪有钱给你拿呀？你怎么又换车？你那辆车不是刚开1年吗？最近我老公谈了个大项目，那辆车呀就送人了，这叫人情世故，你懂不懂啊？一辆几10万的车，你说送人就送人了，咱妈现在还躺在医院里呢，你却没有钱给她拿来治病，你还是人吗？哥，你才是儿子，都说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听说过有让女儿拿钱给妈治病的吗？就检查几个项目，不是我说你，一个大男人连给自己母亲看病的钱都没有，还好意思来逼迫自己的妹妹？就是啊，哥，咱们当初可是说好的，钱归我，爸妈的养老归你，你不会要反悔吧？这可不是普通的钱啊，这是爸妈的养老钱，这可是他们的命啊！顾启言，我告诉你，当初咱妈给我这钱可是自愿的，你别想打我1分钱的主意。老公，咱们走。婉如，婉如，婉如，顾婉如！
我哥他就是一个吸血鬼，这次都吸到我身上来了。宝贝儿，你别生气呀，为了你哥这样的男人，不值得。但话又说回来了，你真的没有钱了？亲爱的，你也相信了？我那是骗他们的，我怎么会用我的钱去填我爸妈那个无底洞呢？那就好，亲爱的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咱们呀投的那个项目，仅仅用了10万块钱，现在就有50万的利润。天哪，这竟然这么赚钱！50万，这简直就是天上掉馅饼啊！是，这个项目就剩3天的时间，过了这3天，咱们就投不了了。要不这样吧，宝贝儿，你把你的包包啊、首饰啊，能变现的，咱们都给它变现，再往里投个100万，说不定就翻倍了。可是这万一要是亏了怎么办啊？宝贝儿，你还不相信吗？我有内部消息，等我赚了钱，咱们俩呀就去法国，我带你旅行结婚。真的吗？亲爱的，你要带我旅行结婚，还要去法国，这也太浪漫了吧！等一下，我就去把我的包包还有首饰都找出来，都拿去变现。好，咱们俩呀就去法国。你个没用的东西，你想看我死在医院吗？对，我就是没用。你们这么心疼顾婉如，她怎么不来看你呀？我跟她说你住院了，她连问都不问。不可能，我们给了婉如520万，她不可能不管我和你妈我俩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就是咱们的好儿子，到现在还惦记你妹妹那520万呢，你还有当哥哥的样子吗？我从来就没有惦记那笔钱，你们把那笔钱全都给了顾婉如，现在你们住院了，我已经把钱全都花光了，凭什么让我一个人来承担你们这笔费用？爸妈，她是你们的亲生女儿，可是我也是你们的亲生儿子呀，凭什么你们不考虑我，把我当成提款机？都是因为你们逼我和沈之夏离婚，现在我什么都没有了，你们满意了？你们开心了？这个家我受够了，从此以后你们的事儿我不管了。你个逆子，你不管你妈了吗？让他走，有种他妈一辈子别回来。你们的住院费已经拖欠2天了，如果再不交的话，我们就只能停药了。啊，好吧，大夫，我们知道了。这个逆子，他连他亲妈都不管了，他真没交医药费。为这个沈之夏，要不是他逼着我儿子离婚，我们怎么可能到这个地步？老头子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身体重要，身体重要。我马上打电话，我接钱啊。喂，他堂叔啊，我说你大哥，那个你嫂子病了，你看你手头方。表妹，我说你大哥，最近你嫂子她身体不舒服，住院了，你看你手头方便快？这帮王八蛋，妈一说借钱，都给挂了，这哪还有亲情的样子了？都给那沈之夏。要不这样子吧，给婉如打电话，让她先借咱们点儿。对，我给婉如打电话，还是女儿靠得住。爸，你给我打电话干什么呀？我这正忙着呢。你看你哥我找不着他了，像你妈的医药费，要不你先给我凑点儿。那医院它就是个无底洞，我哪有钱呀？要我说，你带我妈找个小诊所看一下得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没有钱？我和你妈的养老钱都给你了，卖房子的520万也给你了，你没有钱，你怎么能没钱？你冲我喊什么？我买房子装修哪个不需要钱呀？
我老公还有个大项目，先不跟你说了。喂，顾婉如，你是我们最疼爱的女儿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们？老伴儿啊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错把女儿当成了依靠，是我们最疼爱的女儿把我们逼上了绝路啊！老伴儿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也不能不治病啊！我不想死在医院，你快想想办法了吧！你放心，我去想办法。志向，求求你，救救你婆婆吧！之前是我们不对，但我们现在实在走投无路了，求求你借我们点钱吧，先把你婆婆的病治了。借钱可以，顾启言现在失联，顾婉如不管你们，到时候这个钱谁来还？还有，如果以后你们再遇到这样的问题，谁来解决？我知道你们是真的走投无路了才来求我的，这个钱我不能借给你们，但是我可以给你指一条明路。你有办法？起诉顾婉如，追回那520万。你让我起诉我亲闺女？那520万本来就是你们的养老金，他顾婉如拿走以后，拒不履行赡养义务，你们有权追回。那不行啊，我女儿马上就要嫁入豪门了，你这一起诉她，她婚姻不就完了吗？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家人的命都要没了，现在还想着你女儿要嫁入豪门。行了，这是你的家事，我管不着。志向，我同意。亲爱的，我这张卡里有300万，咱们把这钱全都投到你项目里。300万，亲爱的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呀？我把这个房子给它抵押了，再加上我的首饰、包包，一共凑了300万。亲爱的，你抓紧把这钱投进项目里呀，到时候等翻了倍，咱们还不得挣他个1000万啊！宝贝儿，你也太厉害了！等我赚了钱呀，我就带你去国外结婚，到时候再给你买一颗最大的钻戒。真的吗？那我可就等着了。钱到手，鱼上钩了。老公，老公，我的钱怎么都没了？接电话呀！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。他不会是骗我的吧？不可能，他还说要娶我呢，还说要和我结婚，要带我去法国，还要给我买大钻戒，他怎么可能骗我呢？谢谢你的300万，我已经在飞往法国的路上，永别了，宝贝儿。骗子，他就是个骗子！顾延彻，你这个混蛋，根本就没有什么项目，你给我回来！顾延彻，你这个骗子，你赶紧给我滚回来！您好，顾婉如女士，丁雪梅、顾大海因赡养问题已在我院起诉您，请您在接到指控之后，于3日后早9点到岛市初级人民法院接受开庭。起诉我！我爸妈竟然要起诉我！爸妈，你们竟然起诉我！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我明白了，是你挑唆的，对不对？没人挑唆我们，都是你自己作的，怨不得别人。你这个贱人，我打死你！顾婉如，你够了！哥、爸妈，你们是都疯了吗？我疯了也是被你逼疯的。你妈在医院躺着等着急救，你在哪儿？我跟你借钱你不借，还居然让你妈去小诊所等死，你的良心都被狗吃了吗？顾启言，这2天你死哪儿去了？你还敢回来？要不是知夏，我们早就被赶出医院了。沈之夏，我说你怎么好心回来？你就是为了钱对吧？
我告诉你们，这个钱你们一分也休想拿到！你混蛋！当初你为了拿到这笔钱，承诺我们为我们养老送终，可你做到了吗？你们想要这笔钱，对吗？我告诉你，那套房子已经被顾延彻给抵押贷款了，还有我剩下的钱都被他给卷跑了。他根本就不是什么富二代，他彻头彻尾就是一个骗子。你说什么？这不还都得感谢你们啊！你们让我找个富二代，让我嫁入豪门，这些都是你们逼我的。我们逼你的？你拍拍你自己的良心说，你从小到大吃好的穿好的，我们把所有的钱都给了你，买房子520万呢，一分不剩给了你。到现在你说是我们逼你的，那都是你们自愿的，我又没有逼你们。我这是造了什么孽？什么你这么个喂不上的白眼狼！老伴儿，顾婉如，从今以后我跟你对父女关系，你给我滚！大夫！妈，顾延彻已经伏法了，他诈骗的那些钱也都已经被警方追回来了。那就好。其实我现在最放心不下的还是婉如。妈，你放心吧，婉如是我亲妹妹，从小疼到大的，我怎么能不管了呢？之夏，这么多年都是我和你爸的错，让你受了这么多的委屈。妈不求别的，我只求你再给启言一次机会，我保证我们再也不影响你们的生活。对，再也不打扰了。老婆，我保证以后我像一个男人一样有担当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生活从来不是非黑即白的剧本，原谅不是因为我输了，而是因为我不想在仇恨里再输掉未来的日子。这一次不是妥协，是我对自己人生的重新选择。